成为侯府童养媳那年，我失去了7岁之前所有记忆。那一年，满城皆知镇北侯府世子顾明轩撞邪重病，算命的大师说，他这一生命途多舛，需要一位八字相合的姑娘伴他左右，才能化解灾祸。那我要他。而我就是那个被选中的小丫鬟桑雀。踏入侯府那一刻，顾明轩的病瞬间痊愈，府中枯木逢春，百花齐放。老侯爷大喜，当场为我们定下婚约。好啊，好，雀儿当真是我们侯府的福星，从今往后，她就是本侯钦定的孙媳。我从不知来路的企鹅，一夜之间变成了侯府金尊玉贵的小姐，未来的世子夫人。我们青梅竹马，一起长大。离别前夕，他半夜闯入我的闺房，将我按在床上。桑雀，爷们儿要去军营了，不知道何时才能回来。顾明轩，放手！你想做什么？想办法，就现在。等星月倒映你心间，繁华落眉眼。16岁那年，我与顾明轩瞒着所有人偷尝禁果。桑雀，也许会很疼，真的可以吗？少年的眼眸炽热躁动，忽然想起了许多。小乞丐，顾明轩有个乞丐小媳妇儿。我不是小乞丐，你就是。敢欺负我的人，圣经10条街，打听谁是爹。怕什么？有我在，谁也不能说你是乞丐。他从万千众生里选了我，又在万千众生里护着我。嘿，顾世子，咱们圣经纨绔里就你没喝过花酒啊？妻管严啊！不喝花酒？难道你们早就……老子的媳妇也是你能非议的，妻管严就妻管严，我愿意。我终于剖开我。顾明轩，他们都说不管他们怎么说，任这世间男子3妻也好，4妾也罢，我顾明轩只要你一个。我以为我们会一直天真无邪，可那一夜，他眼底那青涩的欲望，细细灼伤人。桑雀，我忍不住。桑雀，我忍不住了。不行，我们还没成亲。可恶！顾明轩，别怕，就抱一会儿。总感觉此去一别，心慌的厉害，好像要失去你似的。那一夜，我们终究什么都没做。我不懂他忽如其来的不安，情到深处时，他也是轻轻的将我抱了又抱。后来，他孤身一人前往边关。祖父说了，待我从历练回来，就能娶你过门了。桑雀，答应我，我不在的这一年，我们之间不准有别人。我答应你。边关苦寒，风雪路艰，连书信都难送出。他去了1年，我便在府里等了他1年，从初春到盛夏，从暮秋到冬天。可我没等来他，却等来了一个关于我身世的秘密。不好了，老侯爷吐血了！老侯爷病重之际，执意见我。雀儿，其实你才是侯府的千金，我嫡亲的孙女。我是侯府的千金，那顾明轩又是谁？我是侯府的千金，那顾明轩又是谁？顾明轩他只是……这一切要从17年前说起。生了，侯夫人生了个千17金。年前，我的父亲战死沙场，母亲生下我后也撒手人寰。千金，花儿已死。
子，难道真要断了镇北侯最后的荣光吗？祖父为保住侯府的家产，延续陛下的爵位，于是用一个弃婴男孩将我调换，而那个代替我过上侯府金尊玉贵生活的弃婴，正是顾明轩。我则被偷偷养在乡下，7岁时又以福星的名义被接回侯府。从今往后，她就是本侯钦定的孙媳。怪不得药石无疑的顾明轩，只有选中我才能痊愈。怪不得从小到大祖父对我的好远远胜过常人。待你们成婚了，我会告诉她真相。若她变心，我会收回给她的一切。我正想告诉她，顾明轩是不会变的，可话没说出口。小姐，世子回来了。顾明轩，他回来了。在一层层叠，心事无从觉，难分言自学离别。可他身旁还跟回了一位姑娘。我的未婚夫回来了，可他身旁却多了一位姑娘。雀儿，想不想我？快放开我！大庭广众下，大家都看着呢。本世子抱自己的媳妇儿有什么错？盛京小姐们就是扭捏，不似我们塞外女子洒脱大方。他是？他呀，就是我一兄弟，女扮男装混入军营，整整1年都没被发现。你好啊，我叫林豆包，你就是桑雀吧？阿轩总在我耳边念叨你。放心哈，我们只是好兄弟，不会和你抢的。我可是伟大的不婚不育主义。他眼里带着傲气与清高，强调他对顾明轩的无意。你看我就是不讨女孩子喜欢吧，还是和男子玩得开。林豆包，把我的玉佩还回来，给我！阿轩，你来追我啊！却一口一个阿轩，举止熟悉，仿佛在对我宣告他们的亲密。雀儿，你不是杨正他垂帘的妻儿，你是侯府真千金，不必委曲求全。顾明轩，我不喜欢他，能不能把他送走？顾明轩，我不喜欢他，能不能把他送走？雀儿，那是我第一次坚定又大胆地向他表达我的诉求。从前的我总是胆怯的、顺从的、寄人篱下的，可现在我不是。哇，你们京城女子就是喜欢把人当假想敌。我告诉你，我与你们这些囿于婚姻的俗女人可不一样，走就走，谁稀罕？昔日里最是乖顺的小羔羊，怎么也变得凶巴巴的了？你不生气？我生什么气啊？他在我眼里不过算是个打发时间的玩意，军营里喝酒的搭子罢了。我又不喜欢他，我只喜欢你。林豆包愤然离去，他却毫不在乎，那双眼里看向我时是不曾减少的爱意，一如从前，一如当年。我惴惴难安的心终于稳稳落地。明轩，我还不知能活多久，看着你们完婚，我死而无憾。祖父，我们下个月就举办婚礼，说不定冲喜您就能好起来了。可慢慢我察觉出他身上的怪。话一层层叠，心事无从觉，难分言自学离别。圣经人人皆知，他是侯府霸道桀骜的世子，那双似笑非笑的桃花眼引得无数女子心神牵挂，他却洁身自好，从小到大身边只有我一人。忽然某一日，他发育的喉结、低沉的嗓音、眼底的欲火都在向我传达。曾经青涩的少女长大了。这儿我都不看旁人一眼，唯独对你这样，我才不是流氓色批。书上说了，这叫生理性喜欢。真想快些成婚，每一个日夜都抱你、吻你、贴你。他曾意气躁动，如今回来起誓，却能对我冷清自持了。桑去，这你误会了，我只是让他帮我选簪子。小姐，这几日世子忙前忙后，拉着林姑娘是为了给你买嫁妆。给我买嫁妆？你无父无母，我便做你的蓝领。旁人有的，我想你也有。将来你手握巨款，说是哪天我死了，你也能。不许胡说。所以，雀儿，不要再怀疑我的真心了，好吗？雀儿，不要再怀疑我的真心了，好吗？
是啊，说顾明轩想变心，当初去军营之前，多少女子投怀送抱，多少花酒风月诱惑，他都没有动摇。说他变心，早该变心了。知道的。风也惊红了我的眼眶，别闹，下个月就成婚了。脑海中皆是你的模样。那你呢？你说回忆太长，恋情早日遗忘。你怎懂你？这就把他哄好了。他不喜欢你，以后我们不要来往。哟，提起裤子不认人啊！做床伴的时候，你可不是这样说的。住嘴！疯了！不是说好我一成虎，从前的荒唐事不许再提。我知道你不喜欢我，只是把我当做发泄的工具，而我作为不婚不育主义，找你也只是各取所需，玩玩而已。可你说，你那保守的小未婚妻，若知道这一切，还会原谅你？豆包，到底想做什么？顾明轩呢？雨这么大，他去了哪里？林豆包，到底想做什么？世人皆知，世子爷顾明轩爱妻如命，陪伴他10年的未婚妻是他的软肋，可我却知道他私底下和我玩得多么刺激。我说过，不准闹到他面前，否则死。不闹，我可不想嫁给你，只想在你成婚之前最后玩一次。放心，他不会知道的。他的书房怎么还亮着灯？小姐，你不能进去，世子他……你在怕什么？让开！我是顾明轩，圣经谁不知我爱惨了桑雀？我们青梅竹马，一起长大。我为他梳过辫子，亲过他流下的眼泪，为他拒绝过一切诱惑，可他总是害羞的、保守的，不肯越过雷池一步。顾明轩，不行，成婚才可以。少年血气方刚，旁人都有了通房，我却成日愿意洗着冷水澡等他。我也以为我能等的，直到……顾明轩，边塞多无聊啊，不如跟我做个搭子。顾明轩，不如跟我做个搭子。我有未婚妻，林姑娘请自重。起初我是推开她的，我不喜欢她，她是郡守的女儿，无人管教，粗鄙张扬，和男人们厮混在一起，哪儿比得上我家雀儿一点端庄。送上门的女人都不要，顾明轩是不是男人啊？滚出去！哎呀，你有未婚妻就有嘛，我又不会嫁给你，床搭子而已，既解决了需求，又不影响你的感情，只走肾不走心。他说他追求自由，与我只是各取所需。他说他不需要我负责，只是及时行乐。他说他不会与贞操捆绑我，只图露水姻缘的快乐。我又不是小三，我可是不婚不育主义，并没有破坏你的家庭。他的主动似恶鬼的低语，将我拉下欲望的深渊。我想着天高路远，反正桑却不会知道，可偏偏这最后一次，被他发现。我名桑雀，是顾明轩众目睽睽下从丫鬟堆里挑出的童养媳。在外人眼里，她是侯府金尊玉贵的继承人，是给了我一口饭吃，让我过上好日子的救星。可只有我知道，她只是祖父为我精心培养的赘婿。雀儿，顾明轩只有娶了你，才能做世子。若他变心，我将收回给他的一切。彼时我想着，他那般爱将我视作唯一，就算顶替了我的身份，我也是愿意的。我愿赠他前程万里，只安心做他身后的妻。可没想到，在最幸福的婚礼前夕，我最信任的少女背叛了我。雀儿，你听我解释。雀儿，你开门！我不喜欢他。我喜欢他，却能跟他做件亲密事。
顾明轩，你说这话不觉得恶心吗？我不会拿他做戏，只是露水姻缘，不会影响我们之间的。顾明轩，退婚吧。退婚？离了我，离了侯府的富贵窝，还能去哪儿？小芷，你是我自幼娇养在侯府的金丝雀，没淋过雨，没受过冻，是我让你从小乞儿变成了侯府的娇小姐，施我的用我的，如今要退婚。他一笔一笔算出我在侯府的花费，话里话外告诉我是靠着他才能过上这样好的生活，可他不知道。侯府血脉不可混淆，当年福星之事本就是我一手策划，不是因为他你才能做未来的世子夫人，是他必须娶了你才能做侯府将来的继承人。我望着他的眼，那双眼里是我熟悉的意气风发，也是我未曾发现的高高在上。我好像从未认识过他。是啊，我娶你这样身份的女子为妻，还承诺你永不纳妾。我对你哪里不好？人要学会知足。知足？那我偏要看看，离了你，我桑雀能走到哪一步？离了你，顾明轩又有怎样的锦绣前程？什么？雀儿离家出走了？顾明轩，你到底做了什么？离家出走又如何？在外面吃了苦头，自然会乖乖回来。祖父，你为了他打我，把他找回来，我会告诉你为什么。这世子当街揍马也太霸道了！听说呀，是侯府打小给他定下的未婚妻，哎，跑了。世子爷，圣真所有客栈，甚至青楼都找过了，没找到小姐。废物！桑去，你到底在哪儿？怎么办？顾明轩满盛情找你找疯了。苏苏，我现在不想回去。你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我当然要帮你。可是我们的关系侯府切齿，他很快就会找我有办法了，我带你去找一个人。他拉着我跑过九曲回旋的长廊，彼时我还不知命运的齿轮在那一刻再次转向。那那是不好了，大小姐，侯府世子带着人闯进来了。表哥，桑雀交给你保护了，我去拦住他。桑雀，我们是不是在哪里见过？苏苏说顾明轩监视着神父，说我离了这院子便会被他发现，于是我在这儿一躲就是7天。起初我也是尴尬的，我这表哥是个瘸子，爹爹保密他的身份，我也不知道他是谁。可男女有别。放心啦，他这人不近女色，非常君子，很安全。为什么？啊？为什么不回去？不是喜欢他吗？喜欢？桑去，若不是我，你现在还是不知道在哪流浪的乞儿。多少富贵公子哥年纪轻轻就有了通房小妾，我只是在外面玩了，又没带回家。只要你知道我是爱你，我从来没想过娶别人的，只是婚前的一次放纵，我会收心的。不明白为什么人可以把爱和欲分离，他可以言之凿凿爱着一个人，却也享受另一种肉体欢愉。我想不通，只知道那天他说了很难听的话，我好像从未认识过他，也再没办法说服自己喜欢他。那若是我呢？若认真只愿是一颗不爱谁的花，我一直在阿月，阿月，你别跑，一定带你回家。跑，阿月！哥哥，你是哥哥，你的腿是。我终于想起7岁之前一世的所有记忆。自我记事起，就无父无母，祖父从不曾来看过。庄子里的恶仆也常常欺我。后来，海风会不会相拥？我不知他的身份，他小小年纪却英语会，眼里心事重重。哥哥，你要多晒太阳。你知不知我是被贬之子的？我是被父亲抛弃的孩子，人人避之不及。你最好也离我远些。哥哥，我不会抛弃你，就算你被所有人抛弃，我都不走，我们永远在一起。
后来他教我读书认字，我带着他跑遍山野，我摔落悬崖，是他冒雨找寻，沿着险峻的山路将我背回家。我们约定绝不将对方抛下。可后来我为什么就忘了他？在成为侯府世子的童养媳之前，我曾许过一个人终身，即便那年我才7岁。别哭。7岁那年，庄里的恶仆早早听说祖父要接回我，他们害怕欺辱我的罪行暴露，于是趁夜放了一场大火。救命！谁来救阿月，小公子，您乃金尊玉贵之躯，此事与你无关。让开，滚开！我答应了他，我绝不抛下他。哥哥，救我！我带你走。哥哥，你的腿，我帮你搬开。阿月，你先走，去山下喊人来救我，你搬不动的。耗在这儿，我们都会死。哥，你是为了救我。我拼命地跑啊跑，心里担心着哥哥的安危，不知觉泪水模糊了视线，一失足摔下山坡。等祖父找到我时，我已撞坏脑子，失去了所有记忆。我不知道那一晚的大火烧了多久，也不知他等未归的我等得多么绝望。再见时，他一双腿残疾，我变成别人的妻。在日暮余光之中千年，等你来缓缓风霜，惋惜树山林之间。对不起，哥哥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不用说对不起，一切都是我心甘情愿的选择。我不想你带着愧疚面对我。桑穴，你果然在这儿。我终究还是回了侯府，不是为了顾明轩，而是因为祖父他时日不多。当年之事毕竟欺君，若公开你的身份被人弹劾，那祖父多年苦心就白费了。能不能再给他一次机会？将来这偌大侯府只能由你的孩子继承。看着祖父满头白发的苍老模样，我心软，可偏偏……顾明轩，你放开我！不是说好了结束关系就不纠缠？林多包，你若敢再闹下去，绝不饶你！有本事你就杀了我，连同我腹中的孩子，你顾明轩的种！你说什么？你让她怀孕了？阿轩3代单传，这个孩子我问过大夫了，是个男孩。祖父当真不在乎这侯府珍贵且唯一的血脉。明轩，我只问你一遍，也是最后一遍，这个孩子你要吗？明轩，我只问你一遍，也是最后一遍，这个孩子你要吗？祖父这般问我，定是重视血脉，毕竟我父母双亡，只剩我一个人。只是若认下这孩子，只能委屈雀儿。雀儿，我知道这对你不公平，只是侯府子嗣单薄，我答应你，孩子一出生就报给你养。一个野种，我凭什么要养？桑旭，你莫不是认不清谁才是侯府的主人？祖父，难道你经过的重孙子还比不上一个无父无母的孤女吗？他以为仗着腹中的婴孩就能拿捏祖父的命脉，可他没想过，哼，祖父与顾明轩无关，只是我一人的亲祖父。滚！带着这个不知廉耻的女人，给我滚出去！祖父，桑薛只是个外人。他以为他娶了我，我才能做尊贵的世子夫人，可他不知道，是我嫁给谁，谁才能成为侯府未来的继承人。滚！阿轩，滚就滚！有你们求我回来的这天！哼！祖父将顾明轩赶出府，他也只以为我们欲擒故纵，当成玩笑。顾兄，听闻老侯爷对外宣称不要你了，那桑雀究竟什么来头？不就是幼时救了你的福兄吗？
怎么老侯爷？什么复姓？我堂堂侯府世子爷，用得着他一个小乞丐救？他应该感谢爷，是爷给了他栖身之所，否则他还不知道在哪儿和狗抢饭吃呢。怕什么？有我在，谁也不能说你是乞丐。不过是睡了个女人，世间男子谁还不是三妻四妾？凭什么他就能恃宠而骄？不管他们怎么说，任这世间男子三妻也好，四妾也罢，我顾明轩只要你一个。小姐还要听老侯爷吩咐来寻世子回家吗？是，我也曾狼狈的纠结是否看在从前的好，为爱妥协。可他这些话就像一把刀子，千遍万遍凌迟着我的心，将那个我曾眷恋的少女从回忆里割裂。是啊，你是来寻我回去了吗？我是来送退婚书的。退婚？你不做世子夫人了，不要侯府的荣华富贵了。少年心气浮夸，他看向我时是藏不住的施舍、傲慢，还有居高临下。桑雀，你还要我说多少遍我不喜欢林豆包？我当然知道你不喜欢他，你将林豆包视为打发时间、发泄欲望的玩意儿，也将我视为跟在你身后永不会离去的附庸。你从未尊重过他，也从未正视过我。可是我对你不好吗？挺好的。雀儿，那些在岁月里沉浮显现的爱，我相信是真的。所以我不恨你了，也不再牵挂。哎，听说了吗？3日后，侯府要为桑小姐举办婚礼了啊！世子被赶出家门，没了新郎，那桑雀和谁成婚啊？表哥，桑雀要成亲了。是同顾明轩吗？不是，是桑雀广发邀请函，绣球招亲。绣球招亲？不过是委曲求和的手段罢了。3日后你就看着吧，除了我，她还能嫁给谁？今日老侯爷为桑小姐招婿，公平竞争，若有幸入赘侯府，待桑小姐诞下长子后，侯爷将赠予全部家产。这不知道的还以为桑雀才是他亲孙女呢。可若家产给了旁人，那世子爷怎么办呢？他到底给你祖父灌了什么迷魂药？阿轩，他不会真的老糊涂吧？哼，我乃侯府3代单宠的男丁，这些年祖父宠我这个独苗苗，宠得满城皆知。如今这么做，不过是为了找个台阶下，求我回去罢了。绣球招亲，现在开始。阿轩，你且看着那绣球会不会故意往我怀里扔，我看谁敢同本世子抢。看到顾明轩猖狂得意的样子，旁人都以为他内定，纷纷让道呢。表哥，你找了他那么多年，当真要看着他嫁给旁人吗？雀儿，只要你再找一个赘婿，生下侯府血脉，拜托上天将我带往爱我之人身边。那个瘸子是小夫人。好，公子虽身残，却志坚，可愿做雀儿的赘婿，将来继承侯府？我愿意。祖父，我可是你亲孙子。现在不是了。桑雀，这是你与祖父做的戏，对不对？是你欲擒故纵，对不对？你别天真了，
当真以为祖父为了你会是嫡亲血脉于不顾吗？哼，一直以来你都以为是我仰仗你，其实我才是。雀儿，家丑不可外扬，这些话我们回家再说好吗？这桑雀有什么难言之隐是不能说的？不会和老侯爷有一腿吧？就是啊，不然凭什么侯爷连自己亲孙子都不要，偏要他？遮遮掩掩只会让人用无尽的恶意去揣测他。老侯爷，你能为了侯府的面子不顾他的委屈，但我不能。萧府院，你只是个瘸子，凭什么智慧？就凭我是他未来的丈夫，发誓要守护他一生的人。来人，宣圣旨！圣旨！圣旨到！这个瘸子是太子。陛下有旨，镇北侯府17年前抱错婴孩，血脉流失，故今各归原位，罢黜顾明轩世子之位，特封桑雀为女侯，赏良田千亩，黄金万两，继承爵位。女侯？哎呦，老侯爷，这可是太子殿下亲自求来的圣旨。当朝第1位女侯，是记入史书的存在，能进祠堂告祖宗的荣耀啊！雀儿啊，我侯府100年风光能续上了。祖父，什么抱错婴孩，各归原位？我不要林多宝肚子里的孩子了！你们不要跟我开这种玩笑好不好？顾明轩，事已至此，你还不明白吗？你只是边塞花楼里被丢出的弃婴，桑雀才是侯府真正的血脉。从始至终，不是他靠着你才在侯府有一席之地，是你靠着他才能富贵至今。不可能，是不可能！顾明轩，阿渊，我有话同你说。没想到你是太子，我竟让你做区区侯府赘婿。我这样的瘸子如何能做太子呢？你可想过，若绣球招亲，盲婚哑嫁，便是将余生赌在一个不确定的人身上。祖父逼得急，我又不想嫁给顾明轩。再说，我特意送了邀请函给苏苏，我知道你一定会来的。为何这么笃定？就像小时候，我无论犯了多少错，别怕，哥哥在。无论多少次，我从树上跳下来，从山坡滚落，你都会稳稳的、安全的、从不落空的接住。可我知道，你只是把我当哥哥。那个占据在你半生少女心事的少年，还未从你心中挥斥而去。我不愿你因这双腿而愧疚于我，不愿你因圣旨而感激于我，亦不愿你还未想清楚要什么的时候，仓促的、趁人之危的走进你的生命。可是，你不是笼中的雀儿，你是鸢飞戾天的阿渊。不要又有婚姻的围城，去飞吧，做你真正想做的。那日之后，萧福运走了。谁也不知道他到底去了哪里，而我倘如此心的相依，不谈朝夕，余生便足矣。而我开始寻我新的答案。生女儿又如何？连陛下都钦点了女侯，将来说不定也能立女户。我这几亩地不会被旁人吃绝。难道就因为他是男子，你们宁可把所有都给一个不想干的侄子？我只是不成婚，怎么人生就不完整了？我就想一个人过。可是这世间尚没有一个女子不靠夫家过呀。我走过许多地方，见过世情百面，终于……哦，这女侯当真有几分悲悯世人。既如此，朕允了。宁朝28年，女侯顾桑阙上书陛下立女户，天下百姓俱喜。民间重男轻女风习渐轻，溺毙女婴案
与日俱少。他用君子之意教会我，我不是谁的妻，也不是谁的孙女。7岁时，你举目无亲，勉强做了他人的童养媳。如今你又走投无路，我却不想你靠成婚生子，才在侯府有立足之地。阿愿，只愿再见，我们都能成为更好的自己。哥哥，你现在在哪？我好想你。公子，顾姑娘在这儿。我只身在荒原，在此去经年，只是等你来接。我名萧福运，应朝太子。9岁那年，母妃被责，我一夜之间被送往庄子，在那里我遇见了她。我们抱团取暖，相依为命，直到那漫天大火。可我没有等到他，还落下了双腿残疾。再见时，他已成了别人的童养媳。父皇愧对于我，许诺太子只会是我。可仅仅几年，母妃有孕，诞下皇子，他们便将我抛诸脑后。福运，我早该想到的，太子怎能是瘸子呢？于是我离开皇宫，在他的附近找了一个住处。父皇母后不爱我，世间再无人爱我了。我最后想看看那个曾说永远不会抛弃我的女孩过得如何。直到那天，他猝不及防闯进我万念俱灰的余生。我便做我身外身，含手机赴死，若见一笑便回春。我羡慕他对顾明轩的爱，也卑劣嫉妒，因为他本该陪着的人是我。那7天里，我终于知道他的顾虑，于是我回到那个不愿踏足的地方。福愿，你当真为了他？我用父皇母后不敢提的太子之位，换了一道护他余生的圣旨。哥哥。我杀了他。知道真相后，我赶回宾馆，看到花牢里那个与我有7分相似的女人，终于彻底死心了。原来我真的不是侯府的血脉，原来我曾视为资本的身份只是一场幻梦。我忽然很后悔，很想告诉桑雀我错了，我只是沉沦林豆包带来的刺激，就像很多男人一样。夫人怀孕了，我便出来泄泄火，将来还是要回归家庭的。只是嫖而已，没投入一点感情，我又不把人带回家，影响夫妻什么了呢？是啊，影响什么呢？在我的人生预设里，她早就是我的妻，我们会有2个孩子，然后白首不离。可是为什么她就不要我了呢？爹，那是谁？听说前太子治好了腿，被陛下封为逍遥王，今日啊，要与镇北侯府的女侯成婚呢。此刻，我忽然想起那年临幸前夜，心慌的厉害，好像就要失去你似的。原来这一切早有预兆，而我
终是辜负了他。我真的失去他了。这一生的天谴，原来是我对不起他。